你怎么这么晚不睡觉啊？我给你讲篇睡前故事，哄你睡觉好不好？那你闭上眼睛，听我讲。晚安。我每天晚上睡觉前都会习惯性的翻一翻冰箱。我也不知道自己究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养成这个习惯。按常理来说，翻冰箱是为了找吃的，找吃的是因为饿肚子。但实际上我每次翻冰箱都不觉得饿，而我的冰箱里也从来没有存过任何食物。在1年前的时候，我搬到这所单身的公寓里，因为看见有一个厨房，我便心血来潮的买了一个很大的冰箱。琢磨着从今往后终于可以买点东西扔到冰箱里，然后天天在家里自己做饭吃了。但我终归是一个懒散的人，每天下班回家累到半死，连买菜都懒得去，更不用说开火做饭了。于是我还是像以往一样，每天下馆子。这么大的冰箱也就成了一个奢侈的摆放品，还挺费电的。可我从来都没有后悔过买这个冰箱。或许对我而言，一个有厨房有冰箱的房子才能算得上一个家。它摆在屋子里，让我有一种莫名安心的感觉。所以每天晚上睡觉前，我都会朝圣一般的去翻一翻冰箱，想象着里面放满食物的样子。即使每次看到里面空空如也，也都会有一股淡淡的失落感。在3个月前的一个晚上，当我照例打开冰箱的时候，我却意外发现里边有一只企鹅。对，一只企鹅。它长得很漂亮，小小的身子，光亮的毛发，猩红色的小嘴。我愣愣地盯着它看了半天，它才开口对我说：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空的冰箱，你究竟是有多懒呀？照他的意思，他曾经去过很多冰箱，不过这样子不打一声招呼就随便钻到别人冰箱里，好像有点不太礼貌吧。我问他道：你到我的冰箱里干什么？他反问我一句说：你买冰箱干什么用的？我买冰箱是为了放吃的东西啊。那为什么这里边什么吃的都没有呢？因为我很懒啊。既然你买了这么大的冰箱，又不准备放吃的，那就不妨我就借助一下喽。砰的一声，说完他就从里边把冰箱的门关上了，留我一个人在那里发呆。我心想，我虽然从来都没有见过企鹅，但也从没有听说过哪个企鹅是这么不讲理的动物啊。要不是看它长得还挺可爱，我真想直接把它从窗户里丢出去。我没理它，径直回卧室睡觉去了。第二天早晨准备出门上班的时候，他打开冰箱门，弱弱地看了我一眼，问我能不能下班买只鱼回来吃。
我说了句哦，就推门走了，心里嘀咕着这家伙还真不把自己当外人啊。晚上下班，我果然去了一趟鱼市，买了2只秋刀鱼回来。他坐在冰箱门上吃得很开心，我坐在地板上支着下巴看着他，问他究竟是怎么跑到我的冰箱来的。他说他自己也不知道，他只说自己去过很多不同的冰箱，有的大，有的小，冰箱的主人也会给他各种各样好吃的东西。不过第一次看见这么空的冰箱，所以打算在这里常住下来。我叹了口气说，唉，反正空着也是空着，那不如就养一只企鹅吧，也没啥影响。怎料他突然就不开心了，瞪着小眼珠子跟我讲，喂，拜托你搞清楚，不是谁养谁的关系好吧？你以后别把我当成你的宠物，明白没有？你也别指望我会屁颠屁颠的跟在你的屁股后面。说完，他就钻进了冰箱里，砰的一声把门给打开了。我坐在地上哭笑不得，心想还真是只有原则的企鹅呢。不过我却莫名其妙觉得自己挺喜欢它的。过了几秒钟，里边又传来一句抱怨的声音，拜托，你把这里边的灯修一下好吧，每次开门都亮着，门一关就暗了。于是呢，2天后，这个冰箱被我改造成了史上最莫名其妙的冰箱，一开门灯就暗，一关门灯就亮。而除了电费越交越多之外，我的生活也开始渐渐发生了许多变化。我会每天下班去鱼市买几条新鲜的鱼回家，2条给他吃，2条自己做饭吃。每天晚上睡觉前翻冰箱的习惯也变成了敲3下的冰箱门，等他开门，然后一起聊一会儿天。至于为什么要敲冰箱的门，则是他跟我定的规矩，因为他觉得企鹅也要有隐私，不经人同意随便开门是非常失礼的一件事情。他每天都会跟我借书架上的书看，还给我的时候，每本都会被冻得硬邦邦的。而我们每天的话题也大多和这些书有关。他是只很聪明的企鹅，有很多奇奇怪怪的想法，时常能逗我很开心。我也会偶尔跟他说说我的工作，说说身边发生的趣事，甚至对未来的想法。有的时候心情不好，他还会安慰我，对我说些鼓励的话。所以我对他有着越来越强的依赖感，觉得他就像是自己的朋友，甚至是家人一样。他似乎也试着想融入我的生活里。比如有一天晚上吃鱼的时候，他提出要吃我做的红烧鱼，我很欣然地答应了他，然后我就把它放在我的餐桌上，彼此面对面地吃了一顿。他瞪大着眼睛对我说，没想到鱼还能做得如此好吃，自己之前的那些鱼真的是白吃了。从那天起，他也试着开始在我的房间里四处转悠，也学着到卫生间去上厕所。不过我从来不会领着他出门，毕竟企鹅还是怕热的。这里的天气对他来说
实在是太糟糕了。有一天晚上，我心血来潮地对他讲：那个，你每天睡在冰箱里舒服吗？不如睡到我的床上来吧。他似乎觉得很吃惊，但是却没有直接的拒绝，而是说：睡在你的床上太热了，还是冰箱里舒服。那我可以开空调啊，开得冷点呗，我可以多盖几层被子，就当是冬天了嘛。他盯着我看了半天，还是点了点头同意了。于是自从那之后，我便和一只企鹅睡在一起。我们一起吃饭，一起聊天，一起看电视，有时候我还会给它洗澡。而我的大冰箱里也渐渐开始存起了食物，里边不仅有鱼，还有蔬菜水果，一切都是那么美好。就像我曾经一次次打开冰箱前所想的那样，我每天晚上都会回家做一大桌子的菜，和他一起吃。而从那以后，我再也没有睡前去翻一翻冰箱的习惯了。直到上个星期的某一天，我的父母要来我家看我，我很高兴地把这个消息告诉他，可是他却觉得非常的不情愿。我问他道：你不想见我的爸爸妈妈吗？我觉得有些奇怪呢，我不知道他们会怎么样看我，会怎样看你，我觉得他们一定会不高兴的。这有什么关系吗？你那么可爱，他们一定会喜欢你的，更何况我现在过得很幸福啊，他们为什么要不开心呢？他们的确希望你幸福啊，但是希望看到的并不是一只企鹅。他说完话摇了摇头，一脸失落的样子。那天晚上，他执意要钻回冰箱里睡。我一个人躺在床上，把空调关掉，却感到前所未有的寒冷。第二天上午上班前，我敲了很久的冰箱都没有开门。打开冰箱一看，它已经不在了，里边的食物却还安然地摆在那里，就像里面从来都没有住过一只企鹅那样。它就这样没有道理的从我的冰箱里消失了，就像它当时进到我的冰箱里一样。它消失得如此迅速而彻底，以至于我甚至怀疑它从来都没有在我的生活里出现过。或许它到了别人的冰箱里，或许它回到了原本属于它的世界。不过从那以后，我再也没有去外面吃过晚饭。我的冰箱里也总是放着各种各样好吃的东西。其实我的手艺很差，做出来的东西并不好吃。然而每当睡前翻冰箱的时候，看到里面满满当当的食物，我都会特别欣慰。有一天，朋友问我，为什么你总是买一大堆东西塞进你的冰箱里，就不能吃完再买吗？我想，如果它总是满的，就不会再有企鹅住进来了吧。尽管我非常想念
那只没有节操的企鹅。